今天来找点水草，野草看看有没有找得到。这里好多丝藻，水草，但是呢，这个野外的水草长得都不怎么样吧。这里全部都是水草，一大片。对面还有一种，对面有一种。这里也有鱼的，那边有一条大鱼。这里的水草品种应该来来去去，应该有三四种吧。还有很多石螺，真的好多，每块石头都爬满了。丝藻也很多。
哦，哎呦，差点摔下去。这里有一大片这种墙，这种也是在水下生长，但是现在水都降下来了。